好，今天呢，各位介绍是这个课程叫做如何介绍保险经纪人。那先跟各位简单做个开门，介绍保险经纪人。保险经纪人的介绍方式，请问有几种？其实有10种、100种的介绍方式。那每个内容方式不一样，但是我们讲一个问题：当你的顾客听到你讲完什么是保险经纪人之后呢，他到底创造了什么感觉？他会采取什么行动呢？那我们来问问问题：介绍保险经纪人，其实最重要的是介绍怎么介绍比较重要，还是保险经纪人比较重要？以我的看法，我认为是介绍如何介绍，甚至是保险经纪人内容更重要。好，为什么这么说？我们说我们在第一次见面到一个客户的时候，其实就是在第一次的印象。我们常说我们没有第二次的机会去改变客户对我们的第一次的印象。所以，如何介绍保险经纪人的第一步是如何介绍自己，先把你自己介绍出去，先把自己推销出去，这才是成功的第一关键。好，那我们说，我们呱呱落地来到这个世界上，我们的爸爸妈妈第一件事除了开心之外，第二件事会想说，那为什么帮我的小朋友取一个最好、最棒，而且对他这辈子最有意义、最有帮助的名字？简单说，当客户第一次认识你的时候，除了看到你的外表、你的专业形象之外，还有一个就是你的名字。如何透过介绍你自己，能够让客户对你的印象是加分的，而且是非常有印象的。好，这是我的开门。好，那有人说，学长，为什么谈保险之前一定要介绍保险经纪人？我可不可以不要介绍保险经纪人，我直接跟他谈保险的功能与意义跟需求，不可以吗？当然可以，但是为一件事情，如果你不在谈他的需求、保险的功能意义之前，你就直接切入保险，你就直接这样讲，那请问你跟一般业务员有什么不一样？我们说，21世纪是一个竞争的时代，我们一定要让别人能够在第一个当下能够感受到说我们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你才取得先机。好，所以为什么要介绍保险经纪人？第一个理由是你要产生差异化，去解释你跟一般保险公司业务员有什么不一样。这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就是介绍保险经纪人，它有什么好处呢？好，我们来举个例子，大家是不是都有生病去找医生看病的经验？有没有想过，当我们有一天牙痛，一般人家有句话叫做"牙痛不是病，但是痛起来要人命"，认同吗？一般我们就是会忍到真的受不了了，才赶快去找医生。那怎么找呢？就是找我现在马上就可以找到了这家牙科诊所，可能就在你家附近，可能就在你公司的附近。那这个牙医，你可能也都没有认识，都第一次见面而已。那请问，你第一次见面，你就要对一个陌生人说，请你在我嘴巴里面拿你的电钻，拿你的老虎钳，在我嘴巴里面打针。为什么你愿意？